粉色浪漫来了，网红草亮相上线，走起，啥是粉黛乱子草？所以远看一大片就如同粉色的云朵，而实际上一年之中它有三种颜色，它从夏季开始生长，整个夏日叶子都是绿色的，秋天开出粉色或紫色的花，到了冬天就逐渐转为黄铜色，给人一种无法抵抗的梦幻感，就连空气都变浪漫了呢。美国花园俱乐部曾将它评为年度最佳植物，现在就可以一起去赏花拍美照。